大哥，这为啥叫个桃花湾？哎呀，估计就是清朝末年提了个桃花湾，哦，为啥这？就咱一般是长桃树多吧，就叫哦，个咱桃们这花。桃树特别多，哎，现在多不多了？现在长不现在多，那天开会没来，来铺子嗯，可桃子都多。好点了，也可多了啊。哎，可好了那边的桃子。哦，为啥在清朝末年的时候开始叫这个？清朝末年，咱们是都从陕西过来的。啊，清朝末年的时候啊，哎，陕西走西口，咱走到这儿，啊，就是走西口，嗯，过来啊，过来的。你也是陕西人啊？我也陕西的，陕西哪儿的？陕西大槐树底子，大槐树的，都是陕西大槐树的。嗯，这张家口听着，所有村儿里头几乎全是大槐树。陕西不知道有多少人，我们陕那个西那有多就是也让开了，那面就有人。啊，你们和那边就是大槐树那边有。嗯，有。老家有人了啊！有，你们是大槐树哪儿的？哎呀，我也不清楚。那我们爷爷过去那会儿过的。哦，您爷爷回去嗯，了，回啊，那那就是看来这个桃花湾这个这儿还是年头不算多，哎呀，有的是明朝移民的时候过来。有名册，你要是那个时候过我来，们可清能就朝回末去年学就学不见了。啊，现在您的爷爷还回去了？您的爷爷现在活的没？早就早就嘛。哦，哪一年回去哎呀，看？那多年了，看你也记不住。我也记不住。哦，回去学就主去了啊。回去让主回去。啊，你也不知道您是陕西哪个地方的啊？就算大槐树，那个陕西那个大槐树叫是回哪个黄县？土县。哎，黄土县。哦。你爷爷一辈子，你大爷一辈子，你一辈子，这三辈子。家好几辈，人家这祖坟过来的，从哦。台北呀，迁过来台北呀。哦，一开始来了，在嗯，桃北台北赢要了。住了两辈，直接又挪车河湾。哦，这个村儿这个名字叫得好啊，桃花湾还是？挺好玩。你老家哪县的？陕西的，你陕西人？啊，我陕西涿州那头，雁门关那头，雁北的。陕西后来在团拍这个视频，我嫁到张家口了吗？张家口，嫁到啊，张家口了，嫁上了吧？没，没嫁好，嫁得太远了。不远，我们张家眼睛口都特人，厉害。啊，张家口人好呀。张家口人好，嗯，怎么的个好？哎呀，实在嘛。大哥哥挺关心我嫁好没啊？你是从那么远过来了？你说这，大哥，你远说千是里来到我们张家口是，啊？都成蒙古人了。说哪儿哪儿的？张家口以外都成蒙古人了。想个怎么？都成蒙古人了。跟说大哥说，要是嫁到千里之外这么远，要嫁不好了可不行啊。就是，来了外边就不行。反正想家了。也不好，就是想家了。就像我这个来了一个人，特别孤独。年轻还可以，这上点岁数还越岁数大越想家啊。年家，你咋就知道想家了？哎，这又过来的心理呀。小媳妇儿的，那小家。那我们出外打工就是想家，想哦。这个家在一草一木吧，这命的那是哦，这大哥你有这种感觉吗？你也出去哪儿打工去了？我也去，最远去陕西。哦，也去陕西打工去了。在陕西杞县那头。哦。长那个意思。17、18去陕西。完后也想家啊，出去以后特别想家。晒服了，在地上。尤其是那个黄昏的时候啊，天快黑的时候更想家。哭过没？出去想家。男人不能哭呀。你当女人哭哎。就想父母那会儿啊。就想父母。想也不哭啊。小媳妇儿。没媳妇儿，笑不来笑。啊，出去可想家了啊！不知道你有这感受吗？有，有啊！想父母不？想，太想了。想老家太想了。嗯，一年回去不了几次。就是，尤其是这个傍晚的时候，就是有那种感觉，特别孤独。回老家看见在火上可亲切。就是。这个道理。就是走的时候不想走。我可哭了，女人正常哭就是笑了嘛。大哥说男人不能哭啊，男人不能哭，你能哭了？17岁那也是孩子呀，那也没哭，那也没哭啊。后来打几年工回来了，打了一年回来了。哦，回来就没出来。啊，再也没出去。出个江边。啊，娶的哪儿的媳妇儿？娶的白茶。哦，白茶的啊。就下边那。啊，我知道。